怕的对象，那些你曾经烦恼过的问题，那些你认为你过不了的难关，他们都过去了。They are all gone。他们都过去了。当我们想到这里，我们看看自己的生命，想想我们今天走到这里，教会走到今天的每一个旅程，想我们自己灵命，我们经历过的每一件事情，我们走到今天的这个旅程，神忘记过你吗？神忘记过我们吗？神所赐的福分离开过你吗？我想我们不能忘记，不能忘记。这不是说我们这些牧者、传道人对你做过什么，而是神在你的人生旅程当中做过什么，而这些东西我们不能忘记，不能忘记。第4章，在约旦河畔，神给以色列人3个应许，应许他们这些东西绝对不会改变。所以，请你打开你的圣经，到申命记第4章，我们来读申命记第4章的1到4节。申命记第4章的1到4节，由我念1节，请各位香柏树的弟兄姊妹念1节，我们用起印的方式来读。申命记第4章，旧约圣经242页，第1节。现在以色列啊，听我所教导你们的律例典章，要遵行，好使你们存活，得以进入耶和华你们列祖之神所赐给你们的地，承受为业。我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添，也不可删减，好叫你们遵守耶和华你们神的命令，就是我所吩咐你们的。你们已亲眼看见耶和华因巴力毗尔所做的，凡随从巴力毗尔的人，耶和华你的神都从你中间除灭了。只有你们这紧紧跟随耶和华你们神的人，今日全都存活。好，如果你手上的圣经是你自己的话，我请你把“紧紧跟随”4个字圈起来。紧紧跟随，原本的和合本翻译是专靠，英文是 hold fast。这个是原本的意思，其实你可能很熟，因为创世纪2章24节说与妻子联合，2人成为一体中的联合，就是这里所翻成紧紧跟随的这个字。与妻子联合，2人成为一体的那个联合，就是这里所说的紧紧跟随。在这一段的经文里面，神给我们看到的一个图画，就好像是说，在各样的风雨里面、各样的变动里面、各样的挑战里面，你跟神的关系一直就像妻子跟丈夫之间应该有的那个盟约的关系一样，彼此扶持，一同面对。在神的里面紧紧的抓住他，今日就全都存活。我想这也是我们今天在这里庆祝复活节的原因，我们在这里聚会的原因，因为神要赐福给那些紧紧抓住他的人，紧紧跟随他的人，与他联合的人。因此摩西说，你们要跟随神，因为他要带你走过。那我们继续来看第5节到第8节，一样由我来读1节，各位一起来念1节。第5节，看，我照着耶和华我的神所吩咐我的，将律例和典章教导你们，使你们在所要进去得为业的地上遵行。要谨守遵行，这就是你们在万民眼前的智慧和聪明。他们听见这一切律例，必说：这看我的人真是有智慧，有聪明。第7节，哪一大国有神明与他们相近，像耶和华我们的神，在我们求告他的时候与我们相近呢？哪一大国有这样的律章，像我今日在你们面前所颁布的这些律法呢？好，谢谢。这一段经文5到8节很奇妙的地方是，摩西跟以色列人说的，基本上就在说，普天之下没有另外一个国家，没有另外一个民族像我们一样，没有另一个民族可以跟神那么的亲近，没有一个国家的律法那么的公义，
而且说句实话，它 make sense。没有任何人，没有其他人像你一样，对我们来说，对基督徒来说，普天之下哪有一个神明，他愿意为我们死，为我们受难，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然后复活，还跟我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是给我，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门徒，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还有谁能够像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像我们的耶和华神一样？没有。所以摩西要求他的以色列民说的是，你要跟随神，顺服他的话语，然后他还说要传承下去。第9节我们一起来读行，但你要谨慎，殷勤保守你的心灵，免得忘记你亲眼所看见的事，又免得在你一生的年日，这些事离开你的心，总要把它们传给你的子子孙孙。摩西在这里给以色列人第一个提醒是要顺服神，神就在他们的中间，神就在我们的中间。地上再没有第二个国家跟民族像以色列民一样，世上也再也没有一个信仰的群体像基督徒一样。我们是蒙福的民族，以色列是蒙福的民族。当其他的人看到我们在神里面的顺服，他们会因此蒙福。当他们看到我们跟神呼求祷告，他们看到神真的垂听祷告，他们会惊讶于为什么我们可以跟一位神有这样的关系，为什么我们可以跟一个神有这样亲密的互动。这是属神的教会要带出的见证。属神的教会在这个世代，就是在对这个世代说，我们对这个全能主宰所表达出来的顺服。这是一个悖逆的时代，这是一个不顺服的时代。我们的顺服就是在为主做见证。摩西也是同样的在跟以色列人这样讲。回头我们以基督徒的身份再来看，也是如此。我们是顺服的见证吗？第二点，他跟以色列人强调的，只有神是主，只有神是主。我们直接跳到第15节到第19节。15节到19节，一样由我念一节，各位念一节。所以你们为自己的缘故要分外谨慎，因为耶和华在何烈山从火中对你们说话的那日，你们没有看见任何形象。唯恐你们的行为败坏，为自己雕刻任何形状的偶像，无论是拿像或地像，或地上任何走兽的像，或任何飞在空中有翅膀的鸟的像，或地上任何爬行动物的像，或地底下任何水中鱼的像。又恐怕你向天举目，看见耶和华你的神为天下万民所摆列的日月星辰，就是天上的万象，就被诱惑去敬拜他们，侍奉他们。我们到这里19节了。这段经文其实很明显的告诉我们，摩西在告诉以色列人，你们要为自己缘故分外谨慎。然后他就警告他们说，你们不要拜偶像。只有一位在天地间掌权的主，就是我们所信的这位神。不要为这位神制造任何的偶像，因为你已经有了这位神。不要让任何事成为你到神那里去的拦阻或者障碍。不要让任何事成为你到神那里去的拦阻或者障碍。整本旧约一而再再而三的都在强调这一点，甚至在神所颁布给摩西的10条诫命中，第1条就说我就写下来，你们不可以拜别的神。就好像今天我刚刚讲手机，我讲智慧型手机，就像今天我们用 LINE 的账号，我们有 Facebook 的账号，最近很流行常常我们收到一个警告是，现在有人拿着我们自己的账号上的照片去创造另外一个跟你同名同姓的账号，用你的照片，然后他就去传讯息给你 Facebook 上的好友来做诈骗。你不会跟一个假账号做朋友，你不会跟一个假账号做朋友，你也不会去跟踪一个假的粉丝专页，对不对？
对妻子跟丈夫来说，如果当你的妻子跟丈夫他跟你赌气，不跟你说话，却跟你的照片说话，就故意的这样子，你明明人在旁边，他却跟你的照片说话，然后你在旁边跟他打招呼说 “Hello， 我在这里，请你听我说话，可以吗？”可是他仍然只跟照片说话，我不知道你会有什么样的感受。但是这就是实际的情况。当神说我是你的神，你不要用任何形象造我，我比那些都大，我与你同在，我从来没有离开过。当你周遭的人看到天上的星宿、各样的历史人物，甚或是动物的像，去拜他们，去寻求未来指引的时候，去求平安的时候，你不可以，也不需要这样做，因为你们已经有了我才是这些的创造者。当我读到这段经文的时候，我觉得这是件很棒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各样的小事上，在各样的困难中，在各样我们觉得是挑战的状况里，神都准备好他自己给我们，神都准备好他自己给我们。我们今天不得不承认在台湾的环境就是一个让我们活在一个偶像崇拜的环境里面。现在是3月底，我昨天就下来了，我在通宵，我在大甲。我昨天去大甲看了我们的甲美地福音中心，我开到正南宫前面围起来，这个交通管制，因为他们要准备进入今年的妈祖绕境，全部管制，然后摊贩很多，人很多，游览车一堆。我们活在这样的时代，人们抢着过年，我们看到那个抢着插头香的那种那个电视上的新闻，我们看到最近不是有一个很有名的人要去钻神教，结果神教绕过他的新闻吗？有那种扛神教的新闻，年轻人跑去正头八家将一堆。我前2个礼拜邀请了我在云林相福的福音中心的同工，我的同学到环宁来分享，他们刚刚也经历过当地版的绕境，然后他就跟我说，现在参与的人好多啊，年轻人18岁以下，他们去参与还有钱拿，然后还可以去出风头，还有舞台表演，比例60%，你相信吗？我们就是活在这样的一个社会，这样的一个时代。无论是天上的星宿，人所雕刻的偶像，其实他们都不会告诉我们的生命要往哪里走，他也不会给我们真正的平安。我们所需要做的是敬拜那位创造天地的主，那位给我们福分的主，那位带领我们一路走到今天的主，因为他知道你的生命，他知道我们的难处。他也甚至亲身担当每个代价。今天是复活节，我想前2天圣诞节大家也应该有纪念，主耶稣基督在上十字架前的每一个受难，他真的亲身担当每一个代价，为的是要赐下那个真正的平安。这也是摩西在这里再一次提醒以色列人。20节，我们一起来读，请。耶和华将你们从埃及带领出来，脱离铁炉，需要你们成为他产业的子民，像今日一样。这句经文我们可以知道说，神今天把以色列人从埃及那个铁炉一般的地方领出来的原因是，你们是我的产业，你们属于上帝，你们是我的产业，你们属于上帝。可是摩西跟以色列人，然后摩西跟以色列新一代的人说：“我不会跟你们一起进入那块应许之地，原因是我曾经犯了错。”这是一段很令人伤感的过程。一个亲自带领所有人出埃及的领袖，透过他的杖、10灾、过红海。我上次在这边分享是击打磐石出水，他亲身的带领以色列人走完了这一段，可是他去不了目的地。这是一个很令人感伤的过程。
可是21到24节，摩西他跟以色列人在说什么呢？我们继续看21到24节，由我念21节。耶和华又因你们的缘故向我发怒，起誓不容我过约旦河，不让我进入耶和华你神所赐你为业的那美地。我知道死在这地，不能过约旦河，但你们必过去得那美地。你们要谨慎，免得忘记耶和华你们的神与你们所立的约，为自己雕刻任何形状的偶像，这是耶和华你神所禁止的。因为耶和华你的神是吞灭的火，是忌邪的神。OK， 请大家回想一下我刚刚说的那个情况，设想一下你是摩西，摩西当时的心境，他说这段话的意思。摩西基本上是在告诉以色列人说，不要不相信我说的每一句话，看看我进不去那块地。因为我没有跟随神到底，我没有做神要吩咐我要去做的事。我再说一次，不要不相信我说的每一句话，看看我进不去那块地，原因是我没有跟随神到底，我没有做神吩咐我要去做的事。这是摩西这段话的意思。如果你熟悉摩西的故事，你应该知道，摩西不能进迦南的原因，就是第二次磐石出水的那件事情。神要他吩咐，他用杖击打。由于他的不顺服，神告诉摩西说：“你不能进那应许之地。”我一直在想，如果有一天我回到天家遇到摩西，我想我真的会忍不住问他说：“你在讲这句话的时候，你心里面的感想是怎么样？你所爱的一群人，你所带领的一群人，可是你没有办法陪他们走到最后。我想他的心情很难，非常难。可是这或许是神要我们在各种的情况中去学习一个顺服的功课。这就让我们看到一个我们真的需要去思考的一个情况：一个有着不顺服利己的领袖，在跟他所带领的群体说：“你们要顺服。”这是摩西，我说的是摩西。一个有着不顺服利己的领袖，在跟他所带领的群体说：“你们要顺服。”一位搞砸的人在跟一群人说教。各位现在弟兄姊妹，你会听他的吗？可是我们需要在这里好好思考，因为整本圣经都在告诉我们说，神可以使用搞砸的人，神可以使用搞砸的人，神可以使用任何愿意被他来使用的器皿，神可以使用任何愿意被他来使用的器皿，就算那个器皿本身它 broken， 本身它伤痕累累，神一样可以使用它。而且我告诉你，全世界里面，在普天之下，神这件事情，神最专业，神最专业。在我们当中没有完全人，在我们当中没有完全人。每个礼拜天我们来到教会，无论站在这个台上的是谁，其实你所听到、你所看到的都是一个破碎的心。你所听到、你所看到的都是一个破碎的器皿，而我们所相信的这位神，他是最能够使用每一个破碎器皿的人，他是最能够使用每一个破碎器皿的神。这也就是说，神在告诉我们，神透过摩西在告诉我们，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就算我们曾经搞砸过，或者发现到我们已经山穷水尽，可是神从来没有说你在生命的道路上出局。神从来没有说你在生命的道路上出局。当我们看摩西，因为他曾经所犯的错误，他不能进入应许之地，但他仍然扮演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就是去把以色列人预备好，对这新一代的人去预备他们的属灵状况。他的不顺服带来了他要承担的结果，但他仍然可以帮助他的人民去 get ready， 我们要去征战。我也可以告诉各位，这个过程很痛，很痛。尤其对摩西来说，
但是我相信摩西在这里所提醒以色列人的每一句话，我相信他其实都感到遗憾、痛心，可是他仍然告诉以色列人说：你们要谨慎，免得忘记耶和华，因为耶和华你的神是吞灭的火，是忌邪的神。24节是我觉得第4章里面最有意思的一节啊，我们所信的这位神是忌邪的神，这里的忌邪跟嫉妒是同一个字，这个概念好像是一种深爱另一半的丈夫或妻子，你不会去跟任何人分享你所深爱的另一半一样，因为你爱他，你会因为他而感到嫉妒，甚至吃醋。同样的，这也跟神和我们的关系一样，神不要跟世上的这些其他的受造物分享你，分享我，因为你跟我都属于他的。这里所指的这个吞灭的火，并不是说他要实行审判的火降临在我们的身上，而是让我们看到他的爱，看到他爱我们的每一个面向，甚至是那个隐藏的角落。我们不能停止神对我们的爱，而这位神跟我们还有着盟约的关系。25节，你们在那地住久了，生子生孙，若行为败坏，为自己雕刻任何形象的偶像，行耶和华你神眼中看恶的事，惹他发怒。然后我们看31节，耶和华你的神是有怜悯的神，他不撇下你，不灭绝你，也不忘记他起誓与你列祖所立的约。25节、31节基本上让我们看到一个恩典的图画。今天复活节，我们要来思想恩典。这两节经文基本上也让我们看到神恩典的图画。摩西在告诉以色列人，在告诉我们，当你进入到那块应许之地的时候，你仍然有机会走偏，你仍然有机会迷失，你仍然会 get lost。当你在路程中，你会经过许多的改变，你甚至会找不到方向，你甚至会迷失，甚至你会脱轨。可是你要记得，神是有怜悯的神，他从来不会放弃任何一个愿意相信他、爱他的人，他永远不会放弃，不会放弃我。这些经文都在提醒我们，当我们搞砸了，神会如何对待我们。我不知道今天在座的弟兄姊妹，你们的生命当中会不会正在经历那个绕圈圈的过程，或正在处在一个迷失的状态，找不到方向的状态，甚至感觉说神今天好像没有办法让你走出一条康庄大道出来，一路平坦，带领你进入那块应许之地。但是我要告诉你，他可以，他可以，因为他是有怜悯的神，因为他是有怜悯的神。摩西也在这里提醒以色列人说，神是那位有怜悯的神，没有可以跟神相比的，所以我们敬拜他。最后一点，神是配得敬拜他。我们来看32到39节。32到39节一样，由我读一节，请各位念一节。32节，你去问，在你先前的时代，是从神造人在地上以来，从天这边到天那边，曾有过或听过这样的大事吗？神何曾为自己尝试从别的国中领出一国的子民来，用考验、神迹、奇事、战争、大能的手伸出来的膀臂和大可畏的事，像耶和华你们的神在埃及，在你们眼前为你们所做的一切事呢？这是要显给你看，使你知道唯有耶和华他是神，除他以外再没有别的。他从天上使你听见他的声音，为要教导你；又在地上使你看见他的烈火，并且听见他从火中所说的话。因为他爱你的列祖，拣选他们的后裔，亲自用大能领出来埃及。要将比你强大的列国从你面前赶出，领你进去，把他们的地赐你为业，像今日一样。所以今日你要知道，也要记在心里，天上地下唯有耶和华他是神，再也没有别的人。没有别的神像
耶和华一样。普天之下也没有第二个出埃及的故事，再也没有了。所以我们其实可以思考，神在过去的几年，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所做的每一件事情，在圣诞节、复活节的这段日子，我们也可以重新去思考福音的本身。世界上再没有一位在天上的神是在他独生的爱子来到世上，承担世人的罪，让人们可以单单的依靠恩典跟信心来到神的面前，甚至跟他建立关系，得到永生。世界上再没有像属神的人一样所经历的一样的故事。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有任何人爱你像神爱你一样吗？有任何人为你所做的像神为你所做的一样吗？就算那个人是你的妻子、你的丈夫、你所爱的人、你的父母亲，我相信答案可能还是没有。如果跟神来比的话，摩西在那里站在约旦河边，提醒着以色列人，再没有像我们的神一样。你们要忠实的跟随他，跟随他进入那一块应许之地，这是普天之下不会再有人经历过的事情。神一直都在我们的中间做奇妙的事，跟随他，敬拜他。所以40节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结论哦。40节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结论，我们一起来读哈。请，我今日吩咐你的律例诫命，你要遵守，使你和你的后裔可以得福，并使你的日子一直在耶和华你神赐你的地上得以长久。换句话说，就是无论你的生命，我们所服侍的环境在经历什么样的改变，只有一件事情永远都不会改变：我们的神是独一的神，他是公义又有怜悯的神，而且他爱我们到底，他是爱我们的神。这些东西不会改变。外面的环境，我们不管走到什么样的阶段，会有很多的改变，生命的历程会有很多的改变，教会的发展会有很多的改变，但是这些不改变。神是独一的神，不可以被替代。他有公义，有怜悯，他爱我们到底，这些绝不改变。我的主题：回首来时路，昂首向前走。我知道教会其实面临很多的挑战，很多的改变。我也很抱歉，这段时间其实我没有办法说什么话，做什么事。但是我们还是要往前走。不止我们的教会面临到很多的挑战跟改变，当代的教会面临的挑战跟改变也很多。儿童事工少子化，家庭对信仰教育的欠缺，学生的事工升学主义、多元价值，各种的挑战，职场的事工，上班打卡制、下班责任制，现在连赖传讯息都要变加班了。职场的事工很难，我们工时非常长。台北的很多社青不到9点下不了班。我自己在环园的牧区，我礼拜4的牧区，我的区长罗爸，上一次我们大同工会才在说，我们是环园最大的神人牧区，但是我们现在聚会人数就以前的一半，稳定聚会的人数。为什么？加班。很多弟兄姊妹9点以前不太能下班，挑战摆在我们眼前的，其实就是一个又一个的堡垒、坚城，等着我们去攻破。可是我们可以止步不前吗？以色列人如果就停在约旦河边，他们不会得到那块应许之地。我们不能止步不前，教会一样不能因为眼前的挑战止步不前。我们还是要往前走，我们还是要往前走。我本身是第一代基督徒，我家人里面很多都不是基督徒，基本上他们都不是啊。但是我相信在座很多人应该也跟我一样，以色列人出埃及第一代，有一位神所差派的使者在他们面前
经历了40年绕圈圈的日子，每天都在经历神迹，马拿鹌鹑，每天云柱火柱，每天哦。可是对第一代信徒来说，我们有传统的背景，我们有包袱，但当我们遇见耶稣基督的时候，因为他的恩典得到改变的时候，我们的家人，我们那些福音的债，我们不断的在经历神的恩典。那我想也在这个绕圈圈的日子里，新的一代长大，新的一代长大。那在这一代，在新的一代的环境里面，他们每天在经历神的恩典。我刚刚讲，从小吃马纳鹌鹑哦，一无所缺。所以第二代要做什么？起来征战啊！第二代就要征战啊！过约旦河就要打仗了。以色列人过红海，神让红海分开好，让他们走过去。第二代要踏入约旦河，河水才会分开，要踏进去才会分开。我知道香柏树走到今天，其实同工群也换了一些人，但是今天神把你们放在这里，这个时间点要带领教会往前走，我们要征战，我们要征战，河水才会分开，踏进去。新一代的基督徒就是在征战里面，在经历里面，在侍奉当中经历神，就会成长，就会成长，不是吗？我以一个老朋友的身份，如果我们来看过去的这几年，在这段历程里面，神是如何祝福这个教会，神是如何透过各种的工人来到这个教会，不管是神学生也好，牧者也好，不管长短，神是如何祝福这间教会。这些属神的仆人，在我们这个教会里面忠诚的摆上，让我们教会一路走到今天，走过了各样发展的阶段。甚至从各个地方，我知道有些学生跟来自台湾的其他角落，神今天也在这里使用你。当我们回首来时路，神的恩典跟带领从来没有离开过，不是吗？那如同我前面提到的，《申命记》第3章是在告诉以色列人说：“嘿，你记得吗？那些你曾经害怕的对象，那些你曾经烦恼的问题，都走了，都过去了。不管是好的坏的，他们都过去了。我们还珍惜那个每一个过程，往前走。”以色列人要开始渡过约旦河，进入那应许之地征战。摩西给以色列人的最后的这一段劝勉，非常非常的重要。这也是我在祷告中决定今天要以一个老朋友的身份跟香柏树的弟兄姊妹分享的信息。这同时也是我们要往前走要记得的功课。我们会面临很多的挑战，我知道，我们会面临很多的挑战，但是神不改变，是我们可以紧紧抓住依靠的。带着这样的信心，我们就可以抬起头，昂首向前。焉知今天你在的位置，你所要承担的责任，不是神要更多使用你的机会吗？这是一个新的篇章，我也相信神会使用各位继续的在书写香柏树的新一页的历史。这是复活节，复活节带来的是一个新的盼望，是一个永恒的盼望，是一个我们可以紧紧抓住相信的盼望。我想也就在这个复活节早上，透过这样子的信息，我没有在谈空坟墓，我没有在谈主耶稣复活的意义有多大，但是它其实是一样的属灵原则。我们昂首向前，走入一个新的篇章，写我们自己的《使徒行传》第29章。让我们一同来祷告。我们一同开口来祷告，为教会，为你的小组，为你所爱的人，他还没有信主的，为这个教会未来你想在这个教会里面服侍的，我们一同来祷告。这一段的结束，我就不结束，我请美吉哥来带我们做结束祷告。我们一同开口，请美吉哥带我们做结束祷告。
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谢谢你带领我们这个教会。主要确实如沙传道所说的，我们这教会的这样的成长的历程，主你用很多奇妙的方法在带领传道人，或是神学生，或是弟兄姊妹参与在其中。主要我们现在更要往前奔跑。主要我们只有单单的定睛在你身上。主要不是我们能做什么，乃是我们愿意与主同行。因为主能让我们知道，你已经为我们摆上了你自己。主啊，谢谢你，让今天再一次的提醒我们，让我们的生命里面知道主你爱我们，主你也要带领我们前行。主啊，让我们往后的日子是单单的把眼目定睛在你身上。主啊，让你带领我们整个教会，即使没有牧者，我们也知道大牧者是主你自己，是你亲自在引导。为这一切，我们要献上我们的感恩，也为我们每个人往后一起配搭，一起同行，一起在主里面这样的奔跑的这样的生命的改变，向你来仰望。主，我们不求完全的各样，什么事我们都要得到，乃是我们要得到主你自己。主，谢谢你这样的祷告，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是的，我们在上帝面前，我们是有盼望的。我们在上帝面前，凭着耶稣基督的复活，让我们能够在上帝面前，能够知道我们要如何来面对未来的挑战。我们来唱这首回应诗歌《爱是不保留》。爱是恒久。
使用。在复活节当中，在主基督里面更多的盼望，盼望我们能够回首过去，让我们能够迎向未来，让我们在基督里面是有盼望的。在教魔术没有奉献的这个传奉献的仪式，盼望我们的全人全心都完全献在神面前，让上帝来使用，将我们的重担都卸在他的面前，希望我们自己的生命来祷告，让我们能够在主面前更多的盼望。神啊，求求你给我们力量，还是让我们靠着神得胜。谢谢上帝如此爱我们，也保守看顾一切。感谢神，你那么爱我们，你永远都不离弃我们。谢谢上帝，主你在我们身上有那美好的旨意。献上感恩的赞美，祷告奉耶稣祈求。要你们请坐。先来看周报。今天有第一次来的弟兄姐妹吗？那我们也谢谢大传道今天替我们分享美好的信息，让我们在上帝面前得力。那也求上帝带领大传道未来的道路的侍奉的道路。好，那我们今天下午有爱宴，那也欢迎大家一起留下来。那特别补充一下，因为我们爱宴有预备蛮多的丰盛的饮食，那如果有为饮食奉献的话，楼上的地方那边有可以奉献的。第3点的部分是今天是复活节，那教会有预备彩蛋，昨天还有很多弟兄姊妹来帮忙哦，但是每一颗蛋都不一样哦，可以看每颗蛋都不一样哦，甚至都有彩绘，那很特别，希望大家能够带回去。那也希望能够看到这个蛋，就知道我们在上帝里面是有永生的盼望。好，那第4点的部分，感谢神哦，因为现在我们教会没有全职的传道人，那所以我们教会也兴起了很多弟兄姐妹，他们愿意在周间来教会看顾啊，甚至帮忙这样子。那有一些的开放跟就是补助的方法，我们张贴在布告栏上面。那如果你们可以开放时间的话，可以来的话，也请在楼上布告栏那边有本子。也可以填写，看你们适合的时间。那有问题的话，可以问培姐这样子。第5点的部分，每周3晚上8点，教会有祷告会，那欢迎大家一起过来。那我们除了祷告外，我们也会研读为与圣经有约，那欢迎弟兄姐妹一起来参加。那进度在周报的左下角。好，那我们再来念一下今天的金句。生命记4章1到节，一起来。以色列人啊，现在我所教训你们的律例典章，你们要听从遵行，好叫你们存活，得以进入耶和华你们列祖之神所赐给你们的地，承受为业。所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添，也不可删减，好叫你们遵守我所吩咐的。就是耶和华你们神的命令。生命记4章1到12节。12节。不是讲错了，好，那我们一起站立哦，一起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那我们的教会，我们是一起建造在香柏树福音中心的一个合一的一个教会。我们一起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让我们的教会还有行政同工还有弟兄姐妹
都能够合一的来一起来侍奉。我们一起为我们教会祷告。